新年的演唱会上，随着音乐起舞，歌手唐娜的身影如今成为追忆。还跟吴宗宪合唱有说有笑，但现在居然被证实死因并非胰脏癌，而且发病的时间就在这场演唱会后。今天是一个美好的日子，因为2024年终于已经送走了，迎来了今天2025年最得到祝福的一年。今年初跟丈夫薛志伟一同送新年祝福，却没想到噩耗在年末到来。薛志伟发出声明，表示唐娜在10月14号因为肺腺癌离世，在48小时内就完成土葬，16号安置在金宝山的犹太圣殿。他从2021年的演唱会后就开始咳嗽，没有想到12月就确诊肺腺癌4期。本来医生预估活不过1年，但他非常坚强，再多走4年最后时光。希望能够去让台湾的朋友们也能够去认识、体验、参与。协会直到今年1月都还有更新影片，但或许到后来，唐娜已经没有办法再露面。丈夫表示，12月14号将会举办唐娜的追思会，希望朋友还有粉丝们都能够再次因她而聚。TVBS 张家宝、林文综合报道。